OK， 欢迎回到艾瑞的环球日记，我是艾瑞。那我们现在呢，也准备要离开北角了，要去到挪威在北极圈里面的第一大城市，叫做 Tromsø。OK， 那今天也是蛮远的，也要开一个8个多小时，8、9个小时应该也是要，所以我们就带大家一起欣赏一下路上的美景，然后大概晚一点才会到 Tromsø， 之后再带大家看看 Tromsø 是什么样的一个地方。OK， 好，拜拜。OK， 那第一次收看我们频道的朋友，我们现在进行的是一趟环绕北欧四国，芬兰、挪威、丹麦、瑞典的露营车冒险之旅。有些朋友会问我们说，我们每天都开6、7个小时的车程，难道不会无聊吗？我只想告诉大家，绝对不会，因为这里处处是美景。可是啊，也因为美景真的到处都是，真的太多太多，太美太美了，所以老爸开没几分钟，他就想要停下来拍拍照，再开没几公里，又要停下来拍拍照。我们从头到尾，从早上7点出发离开北角，原计8个小时的路程，我们硬生生的给他开了15个小时，半夜2点才到达 Tromsø。OK，Hello， 那经过了10多个小时的车程，我们终于从欧陆最北端的北角，一路开到了北极圈里最大的城市 Tromsø。那现在呢？我们抵达这边的时间，我们大概是在凌晨两点左右到的，它现在已经3点左右，已经3点了。给你们看一下3点窗外有多亮。3点，这个是3点的 Tromsø， 简直就是白天。对，不是简直，它就是白天，因为我们现在还是在北极圈里面。所以仍然是永昼。好了，那已经3点了，我也要赶快睡了。明天我再带大家去看一下 Tromsø 的城市，然后看一些景点，这样子看看这里长什么样子，好吧？好，晚安，晚安，拜拜。Hello， 早安，早安，欢迎回到艾瑞的环球日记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呢在 Tromsø， 我们住在一个类似 Airbnb 的房子里，然后就有自己的厨房，所以我们就可以享用丰盛的早餐，自己做的早餐，很好吃哦。对啊，然后还有挪威特产羊乳酪，之后再带大家看看它到底长什么样子好了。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出发了，带大家看一下 Tromsø 这个城市有什么特色景点。 OK， 那拜拜，吃饱了再说，拜拜。 Tromsø 位于北极圈内约北纬70度左右的位置，是挪威在北极圈内的第一大城市，也是全世界在北极圈内的第三大城市。这里住着大约75000人的居民。Hello， OK， 那我们来到了 Tromsø 的第一站，就是北极冰山大教堂，就在我们后面，看得到吗？很大一座的三角形的，有点像一个冰山一样。北极冰山大教堂以其独特的外形设计，成为 Tromsø 市区的重要地标，也是游客来到这里的必游景点哦。
离开了冰山大教堂，我们来到了海洋博物馆。这里有四只胖胖的海狮，超级可爱。它们有的会顶皮球，有的会套呼啦圈，有的会在水中旋转。但保育员告诉我们，为了训练它们做这些动作，并不只是拿来表演，而是为了让保育员能够更好的去发现它们是否健康，它们的灵活性是否良好。除了海狮以外，这里也有着各种生活在北极海里的鱼、虾、蟹等各种生物。之后我们在城里的步行街漫步，感受北极圈里的居民是如何度过他们的午后时光。最后我们搭乘缆车来到山顶，在午夜阳光的照耀下俯瞰整座城市。OK， 那这两天呢，我们带大家看了一下啊，挪威的 Tromsø 特罗姆瑟。对，那其实我在十年前，艾瑞还是青少年的时候，我就在挪威做过一阵大概半年左右的交换学生。那我就是住在 Tromsø 附近的一个小镇，叫做Finnsnes。对，那个时候也来过 Tromsø 几次啊，但那个时候大部分都是冬天，因为其他时候在读书嘛，然后夏天就回台湾了。嗯，那这一次来说，也是我第一次在夏天的时候来到Tromsø 这里。可是不管夏天还是冬天，这里真的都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城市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喽。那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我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能够跟着我们继续冒险，好吧？明天我们就要去，据说是挪威最美最美的地方，那是哪里？我们就等下一部影片再跟大家说了啊！拜拜。